我叫江宁，和周明宇结婚2年，是外人眼里嫁得好的女人。周明宇在国企做中层，公婆退休前是事业单位干部，家里还有3个小叔小姑，一大家子住在我妈给我的陪嫁房里，那套位于市中心的江景大平层，价值2亿。当初结婚时，我妈就劝我，明明陪嫁房可以住，但产权一定要握在自己手里。周家那家人看起来热情，骨子里藏着算计。可那时我被周明宇的温柔蒙蔽，他每天接送我上下班，记得我所有的喜好，连我妈都夸他细心体贴。我觉得妈妈想多了，笑着说，妈，明宇不是那样的人，他家人也很好，上周我感冒，婆婆还特意熬了姜汤。现在想来，那些好全是伪装。婚后第1个月，婆婆张桂兰就旁敲侧击，明明啊，你看家里人多，这房子虽然大，但每个房间都得重新装修，不然住得不舒服。装修前你看，我莫多想，拿了50万出来，可装修到一半，张桂兰又说，小姑要结婚，男方家没房，能不能让她先住你这间主卧，等她有房了再搬走。我犹豫了，主卧里有我妈留给我的首饰和字画，都是值钱的东西。周明宇却拉着我的手说，老婆，我妹结婚是大事，咱们就委屈一下，先住客房，等她搬走咱们再搬回来。我看着他真诚的眼神，又一次妥协了。可小姑住进去后，再也没提过搬走的事。张桂兰还把我的首饰偷偷给了小姑，说都是一家人，你的就是他的。真正让我心生警惕的是，去年我妈的公司遇到危机，想暂时用陪嫁房做抵押贷一笔钱。我跟周明宇商量，他却支支吾吾，老婆，抵押房子太麻烦了，万一出问题怎么办？要不你跟你妈说，先找别人借。张桂兰更是直接，明明你妈那么有钱，还缺这点钱，这房子要是抵押了，我们一大家子住哪？我妈知道后，直接找了周家人，房子是我给明明的，她想怎么用就怎么用，你们要是住得不踏实，可以搬出去。张桂兰当时笑脸相迎，亲家母说的是，我们就是担心明明，没别的意思。可转头就跟周明宇抱怨，你丈母娘就是看不起我们，不就是有几个钱吗？早晚都是咱们家的。那时我还没意识到，他们早已把我的陪嫁当成了囊中之物，甚至在策划一场更恶毒的阴谋。那天是周明宇的生日，我们早就计划好去马尔代夫度假，机票酒店都订好了，下午2点的飞机。我收拾行李时，把妈妈给我的玉镯摘下来放在梳妆台上，临出门才想起莫拿。明宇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回去拿玉镯，很快就回来。周明宇看了看表，皱着眉说，来得及吗？现在都1点了，别耽误了飞机。我笑着说，放心，家离机场近，10几分钟就能回来。他没再阻拦，只是眼神有些闪躲，说，那你快点，我在小区门口等你。我小跑着上楼，掏出钥匙刚要开门，就听到屋里传来喧闹声，是张桂兰的声音，带着兴奋，你们都小声点，别让江宁听见了。等他上了飞机，咱们的好日子就来了。我心里一紧，手停在半空中，贴着门缝听了起来。妈，您确定那架飞机会出事？是小叔周明浩的声音，带着急切。我托人打听了，那架飞机的检修记录有问题，今天天气又不好，大概率会出意外。张桂兰的声音满是得意，等江宁没了，他那2亿的陪嫁房，还有他妈公司的股份，不就都是咱们家的了？到时候明宇再找个年轻漂亮的，咱们家就彻底翻身了。妈，还是您厉害。小姑周明娟的声音响起，我早就看江宁不顺眼了，整天摆着大小姐的架子，不就是有几个钱吗？等他死了，他那些首饰和包包全都是我的，还有他存在银行的那些钱，至少有几百万，到时候分我一半，我好换辆车。
大小叔周明远附和着。屋里传来一阵哄笑，8个人的声音交织在一起，像一把把尖刀扎进我的心里。我浑身发抖，手里的钥匙哐当一声掉在地上。屋里的笑声突然停了，张桂兰警惕地问：谁在外面？我猛地反应过来，捡起钥匙转身就跑，心脏狂跳不止。他们竟然盼着我死，为了我的陪嫁，连人命都不顾。我不敢回头，一路跑到小区门口，看到周明宇靠在车旁，手里拿着手机，脸色阴沉。看到我，他赶紧收起手机，挤出笑容：老婆，怎么去了这么久？玉镯拿到了吗？我看着他虚伪的脸，胃里一阵翻涌，强忍着眼泪说：明宇，飞机不去了，我们回家。周明宇愣住了，为什么不去了？咱们不是早就计划好了吗？因为我不想死。我盯着他的眼睛，一字一句地说：我也不想让你们如愿拿到我的陪嫁。周明宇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，眼神里满是慌乱。我没再理他，转身就走。我要立刻收回我的房子，让这一家人付出应有的代价。我直接去了不动产登记中心，手里拿着陪嫁房的产权证明。当初我妈特意让我办了单独所有，还做了公证，说以防万一。工作人员核对信息后，我果断申请了房产交易冻结，还办理了居住权变更。从今天起，除了我和我妈，任何人都不能再住进那套房子。走出登记中心，我给律师打了电话：李律师，帮我拟一份离婚协议，我要和周明宇离婚。还有，周家8口人现在住在我的陪嫁房里，我要让他们今天之内搬出去。李律师是我妈认识的人，做事靠谱。他立刻说：江小姐，您别慌，我现在就准备协议，再联系物业和开锁公司，保证帮您把人清出去。我又给我妈打了电话，把事情的来龙去脉说了一遍。我妈听完，声音都在发抖：这群畜生竟然想害你！宁宁，你做得对，别心软，妈永远支持你。挂了电话，我心里踏实了很多，幸好妈妈一直提醒我，幸好我没把产权交出去，不然今天我可能真的要栽在这家人手里。下午3点，我带着李律师、物业工作人员和开锁公司的人回到了陪嫁房。门刚打开，就看到周家8口人围坐在客厅里，桌上摆着蛋糕和红酒，显然还在庆祝。张桂兰看到我，脸色瞬间变了：江宁，你怎么回来了？飞机没赶上。周明宇赶紧站起来，想拉我的手：老婆，你听我解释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别碰我。我甩开他的手，拿出产权证明和居住权变更文件。这房子是我的，从今天起，你们所有人都必须搬出去，现在，立刻，马上。张桂兰反应过来，撒泼打滚地坐在地上：我不搬，这房子我住了2年，就是我的。你想赶我们走，没门。小叔小姑也围上来，挡住门口：凭什么让我们搬？你嫁给明宇，这房子就是周家的。李律师上前一步，拿出律师函：各位，根据民法典，这套房子是江宁小姐的婚前个人财产，产权清晰，她有权要求你们立刻搬离。如果你们拒不配合，我们将报警，届时你们不仅要搬出去，还可能面临法律责任。物业工作人员也说，我们已经接到通知，从今天起，你们不再享有这套房子的居住权，要是不搬，我们只能强制清场。张桂兰还想争辩，周明宇却拉住了她：妈，别闹了，我们搬。他知道再闹下去也没用，产权在我手里，他们根本没资格赖着不走。接下来的2个小时，周家8口人手忙脚乱地收拾东西。张桂兰一边收拾，一边偷偷往包里塞我的东西，我的丝巾、香水，甚至连我妈留给我的茶杯都想拿走。我直接把她的包夺过来，倒在地上：这些是我的东西，你没资格拿。张桂兰气得脸通红，却不敢再动。
傍晚6点，他们终于把东西搬完了，装了满满3辆货车。张桂兰走之前，恶狠狠地瞪着我：“江宁，你给我等着，我们不会就这么算了的。”我冷笑一声：“随便你们，只要别再来烦我。”看着他们的车消失在小区门口，我心里一阵轻松，这场持续2年的假面舞会终于结束了。第二天早上，我打开手机，看到一条新闻：昨日下午2点飞往马尔代夫的航班失事，机上人员全部遇难。我的心猛地一闪，要是昨天我没回去拿玉镯，现在已经不在人世了。我给周明宇发了一条短信：“看到新闻了吗？要是我昨天上了飞机，现在就是一具尸体，你们的计划就成功了。”他很快回复，只有3个字：“对不起。”我没再回复，直接把他拉黑了。没过多久，我妈给我打电话：“宁宁，周家现在在小区门口闹呢，说你把他们赶出来，让他们无家可归，还说你霸占了他们的财产。”我愣了一下，没想到他们这么厚颜无耻。我赶到小区门口时，看到张桂兰带着一家人坐在地上，举着一个牌子，上面写着“江宁忘恩负义，霸占婆家财产，赶我们露宿街头”。周围围了很多人，指指点点。张桂兰还在哭：“大家评评理啊，我儿子娶了她，他却把我们一家人赶出来，他那房子还是我们家明宇帮他拿的呢。”我走到他面前，拿出产权证明和录音笔，昨天在门口听到的那些话我都录了下来。“张桂兰，你别在这颠倒黑白。”我按下播放键，他兴奋的声音传了出来：“等江宁上了飞机，咱们的好日子就来了。他那2亿的陪嫁房全都是咱们家的。”周围的人瞬间炸开了锅，原来他们想让人家死啊，太恶毒了。还好这姑娘没上飞机，不然就惨了。这种人家就该赶出去。张桂兰的脸瞬间变得惨白，想抢我的录音笔，却被周围的人拦住了。周明宇赶紧拉着张桂兰：“妈，别闹了，我们走。”一家人灰溜溜地站起来，在众人的骂声中狼狈地离开了。后来我从邻居那里听到，周家没地方住，只能暂时住在桥洞下。张桂兰受不了苦，每天都在哭。周明宇因为家里出了事，被单位停了职，小叔小姑找不到工作，只能靠捡垃圾为生。有人劝我：“江宁，好歹夫妻一场，你就帮帮他们吧。”我摇了摇头，他们想害死我，我没让他们坐牢，已经够仁至义尽了。我妈也说：“宁宁，别心软，这种人不值得帮。他们现在的下场都是自己找的。”离婚后的日子，我过得格外轻松。我辞掉了之前在私企做行政的工作，去了我妈公司做设计，这是我大学时的专业，也是我一直想做的事。以前因为周明宇说女人不用那么拼，在家相夫教子就好，我才放弃了专业，现在终于可以重新拾起。刚开始工作时，我遇到了不少困难，长时间没接触设计软件，很多操作都生疏了，项目进度紧，经常要熬夜修改方案。但我没有放弃，每天下班后都留在公司学习，周末还去培训班充电。我妈看着我的变化，笑着说：“这才是我女儿该有的样子，自信、独立，不用靠别人，也能活得精彩。”半年后，我接手了第1个大项目，为一家高端商场做室内设计。为了做好这个项目，我每天都泡在商场里，研究各个品牌的风格、顾客的需求，还去拜访了很多知名设计师，学习他们的经验。有次我在商场考察时，遇到了建筑设计师陈默，他是这个商场的建筑设计师，看到我在认真测量尺寸，主动过来帮忙：“你是负责室内设计的吧？这个区域的层高有限，灯具不能选太大的，不然会显得压抑。”他的建议很实用，帮我解决了很多设计上的难题。我们渐渐熟悉起来，陈默经常约我讨论设计方案，还会带我去看各种建筑展览。他知道我离婚的事，
却从没有追问过细节，只是在我遇到困难时，耐心帮我分析，给我鼓励。有次我因为客户的无理要求，在办公室哭了，陈默知道后，特意给我送来了热咖啡和蛋糕。别给自己太大压力，你的设计已经很好了。要是客户实在不讲理，我们可以一起跟他沟通，我帮你撑腰。看着陈默真诚的眼神，我心里泛起一阵暖意。我妈也很喜欢陈默，她说陈默这孩子，踏实稳重，对你也上心，最重要的是他尊重你，尊重我们家，这样的人才值得你托付终身。项目结束后，商场方对我的设计非常满意，还把我推荐给了其他客户。我的名气越来越大，很多人都来找我做设计，我甚至成立了自己的设计工作室。陈默也在这个时候向我表白了，江宁，我喜欢你。我知道你以前受了很多委屈，但我希望你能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照顾你，保护你，再也不让你受委屈。我看着他，笑着点了点头。原来，真正的爱情不是单方面的付出和隐忍，而是两个人互相尊重、互相理解、互相守护。婚后的日子平淡而温暖。陈默很支持我的事业，还经常帮我出设计主意。他对我妈也很好，每周都会陪我妈去逛街、买东西，还会给我妈做她爱吃的糖醋排骨。我的设计工作室也越做越大，从一开始的3个人扩展到了20多个人，还接到了几个国外的设计订单。我们还一起成立了一个女性安全守护基金，专门帮助那些在婚姻中遭遇算计、暴力的女性，为她们提供法律咨询和经济支持。有次我们帮助的一个女性成功要回了自己的财产，还成立了自己的公司，特意来感谢我们，谢谢你们，要是没有你们，我可能永远都走不出那段不幸的婚姻。你们让我知道，女性一定要保护好自己，才能活得精彩。看着她开心的样子，我更加坚定了做公益的决心。我知道，我能有今天的幸福生活，离不开我妈的支持和守护，离不开陈默的爱和陪伴，也离不开我自己的坚持和努力。1年后，我在一次行业峰会上偶然遇到了周明宇。他比以前憔悴了很多，穿着廉价的西装，头发也乱糟糟的。看到我，他赶紧低下头，想躲开我，却还是被我叫住了。周明宇，我看着他，语气平静，你现在过得怎么样？他的脸长得通红，半天说不出话，最后小声说，我还好，在一家小公司做文员。我妈她去年去世了，是因为肺癌。我愣了一下，心里没有同情，只有一丝感慨，人死不能复生，你好好生活吧。他点点头，转身离开了。看着他的背影，我想起了2年前那个在小区门口等我的男人，那时他还戴着温柔的面具，现在面具碎了，露出了最真实的模样。我知道，那段不幸的婚姻就像一道伤疤，虽然已经愈合，但永远会提醒我要保持清醒，守住底线。现在的我站在阳光下，看着自己设计的商业综合体正式开业，心里满是成就感。这个项目耗时1年半，期间遇到了不少难题，施工过程中原材料价格上涨，设计方案被甲方反复修改，团队核心成员突然离职，好几次我都想过放弃，是陈默一直陪在我身边，帮我分析问题，寻找解决方案。有次因为甲方临时要求更改中庭设计，整个项目要推迟2个月交付，我急得在办公室哭了。陈默连夜帮我重新绘制设计图，旋联系了熟悉的施工队，说别担心，我们一起加班加点，一定能按时完成。那段时间，我们每天只睡4个小时，终于在截止日期前完成了项目。甲方验收时，看着焕然一新的中庭，忍不住赞叹，江设计师，你的设计不仅美观，还兼顾了实用性，太厉害了。
这个项目让我的工作室名声大噪，很多知名企业都主动找上门来合作。我趁机扩大了工作室的规模，还开设了设计人才培养计划，专门招收刚毕业的大学生，为他们提供实习和就业机会。陈默笑着说，没想到你现在不仅是优秀的设计师，还是个合格的企业家。我挽着他的胳膊说，这都是你的功劳，要是没有你，我可能早就打退堂鼓了。距离周家被赶出陪嫁房已经过去3年，我偶尔会从以前的邻居那里听到他们的消息。周明宇换了好几份工作，都因为做事不踏实被辞退，后来干脆在家啃老。大小叔周明远因为沈迷赌博，欠了一屁股债，被人追着要债。张桂兰去世后，家里的重担全落在了小姑周明娟身上。有天我正在工作室开会，前台突然进来告诉我，江总，有位叫周明娟的女士找您，说有急事。我愣了一下，犹豫了很久，还是决定见她一面。周明娟走进办公室时，我几乎没认出她。她穿着洗得发白的工作服，头发随意地扎在脑后，脸上带着明显的疲惫，和以前那个娇生惯养的小姑判若两人。看到我，她局促地搓着手，小声说，江宁姐，我是来向你道歉的。以前是我不懂事，跟着我妈和我哥一起算计你，现在我才知道我们当初有多荒唐。我给她倒了杯水，说，过去的事我已经忘了。你找我还有别的事吗？周明娟红着眼眶说，我哥现在整天在家喝酒，什么都不管。我二哥欠了赌债，躲在外面不敢回来。我妈走之前一直跟我说对不起你。我现在在一家服装厂上班，每个月的工资要还债，还要养活我哥，实在撑不下去了。我知道你现在过得很好，能不能帮我找份好点的工作？我什么都愿意做。看着他真诚的眼神，我想起了以前他住在我主卧时，偷偷带我妈留给我的玉镯的样子，心里五味杂陈。我思考了很久，说，我工作室的后勤部门正好缺一个负责物料采购的人，如果你愿意，明天可以来上班，月薪5000，包吃住。但我有个条件，你必须好好工作，不能再像以前那样好吃懒做。周明娟激动的眼泪都掉下来了，连忙说，我愿意，我一定好好工作，不会让你失望的。周明娟上班后果然很努力，每天提前半小时到公司，把物料仓库整理得井井有条，采购时货比3家，为工作室节省了不少成本。同事有需要帮忙的，他也会主动伸出援手。有次工作室举办团建活动，他主动上台分享，以前我总觉得不劳而获是理所当然的，直到家里出了事，我才明白，只有靠自己的双手才能把日子过好。谢谢江宁姐给我这个机会，让我重新做人。看着她的转变，我心里一阵感慨，或许每个人都有犯错的时候，重要的是能否及时醒悟，重新开始。我们的女性安全守护基金成立4年后，已经帮助了500多位女性走出婚姻困境，其中有300多位重新找到了工作，还有80多位像我一样开创了自己的事业。李婷是基金帮助的第200位女性，她曾经因为丈夫家暴不敢离婚，只能默默忍受。我们为她提供了法律咨询，帮她收集了丈夫家暴的证据，还为她联系了工作。现在的李婷不仅成功离婚，还开了一家小型美甲店，生意越来越好。有次基金举办女性成长分享会，李婷作为代表上台发言，她哽咽着说，以前我总觉得女人离婚后就没人要了，只能忍气吞声过一辈子。是江宁姐和陈默哥给了我希望，让我知道女性也可以靠自己活得很精彩。现在我的美甲店每个月能赚不少钱，还能养活我的孩子，我真的很满足。分享会结束后，很多女性都围过来跟我和陈默分享她们的故事。有个刚毕业的大学生说，
我以后也要像你们一样，成立一个公益组织，帮助更多需要帮助的女性。看着他们眼中的光芒，我更加坚定了做公益的决心。我们的力量虽然渺小，但只要能帮助一个女性，就是有意义的。为了让基金帮助更多人，我和陈默还联合了几家企业，发起了女性创业扶持计划，为有创业想法的女性提供资金、技术和资源支持。有个叫王萌的女性想开一家母婴用品店，我们不仅给她提供了20万创业资金，还帮她选址、装修、制定运营方案。现在她的母婴用品店已经开了3家分店，还雇了10多个员工，其中大部分都是单亲妈妈。王萌经常说，要是没有你们的帮助，我可能永远都不敢迈出创业的第一步。以后我也要像你们一样，帮助更多单亲妈妈。我和陈默结婚5年后，有了一个可爱的女儿，取名叫陈念宁，寓意沉默思念江宁。女儿的到来让我们的家庭更加温馨。每天下班回家，看到女儿甜甜的笑容，所有的疲惫都烟消云散。陈默只要不上班，就会在家陪女儿玩，给女儿讲故事、搭积木，还会带着女儿去工作室，让她从小感受设计的魅力。我妈也退休了，每天在家帮忙带孙女，还学着做各种儿童辅食。有次女儿指着我设计的图纸，奶声奶气地说：“妈妈，这个房子好漂亮，我以后也要像妈妈一样，做个设计师。”我笑着说：“好啊，以后妈妈教你设计，咱们一起设计出更漂亮的房子。”周末的时候，我们一家人会一起去公园散步，去郊外野餐，去美术馆看展览。有次我们在美术馆看到一幅关于家的画作，女儿拉着我和陈默的手说：“爸爸妈妈，我们的家就是这样的，温暖又幸福。”看着女儿稚嫩的脸庞，我心里满是幸福。这就是我一直想要的生活，有爱的人陪伴，有喜欢的事业，有温暖的家庭。有时候我会想起那段不幸的婚姻，想起飞机失事的新闻，想起周家8口人的嘴脸。如果当初我没有回去拿玉镯，现在可能已经不在人世了。如果当初我妈没有提醒我守住产权，现在可能已经被周家算计得一无所有了。幸好我及时醒悟，及时止损，才迎来了现在的幸福生活。现在的我不仅拥有成功的事业，还有幸福的家庭和真挚的爱情。我知道这份幸福来之不易，是我和陈默、我妈一起努力守护来的。未来的日子里，我会继续努力，把工作室做得更好，把公益基金推广到更多地方，帮助更多女性走出困境，实现自我价值。我也终于明白，人生没有一帆风顺，难免会遇到挫折和不幸，但只要有勇气面对，有底气坚持，有爱的人陪伴，就一定能走出困境，迎来属于自己的幸福和光芒。而那些曾经的伤痛，终将成为成长的勋章，见证我们一路走来的坚强与勇敢。站在阳光下，看着身边爱我的人和我爱的人，我知道，这就是我想要的人生，简单、温暖，充满希望。